哎，你好啊。现在还行，这你上回给抓的那个中药，啊，现在咳嗽不像以前那么咳嗽了。咳嗽减轻了是吧？哎，对，还有别的不舒服吗？最近体重有变化吗？体重啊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。就是体重稳定是吧？对，后背到肩膀头往上。啊，就是肩背那块地方是吧？啊，对，我先问一下，你有心脏病吗？心脏也不好。是这样啊，你要真是肩背部不舒服，你第一个要除外心脏病，心脏没有问题了，再考虑其他。心脏病是要命的，该上医院上医院的，该做心电图做心电图的。哎，好，啊，别的还行哈，有胸疼吗？胸现在没事了。那你要上次汤药还挺好，我在那个基础上给你做个调整，